今天你们俩一块儿，免费教练是我。你应付得过来吗？我现在可不是过去的我了。那就没办法了，你就只有我了。羡慕啊，你运气好。六哥，长针眼了。请你们。你这酒没问题。那个 我先不打扰你们，我去听音乐。还是睡不着，多喝水。那杯水我喝了。